好啦，咁啊，翻翻嚟讲另外一个话题啦，就系、是英国保守党吓，呢、这个都系 BNO 祖国嘅消息嚟嘅。咁佢哋啲元老咧就同咗新伟成讲，就新伟成咧，你一定要加啲护士嘅人工。嗱、啊，点解即系喺护士嗰方面咧，即系加人工咧？好多英国人咧都觉得英国系嘅而家揸紧 fit 嗰个人系做错嘢咧，就因为。医疗系统呢其实一直都是有个很严重的问题，即是 NHS 就不够人手。那不够人手呢，护士呢他们那个轮更的情况就很惨的。如果根据我看到的一些报道呢，他就说在有些NHS 他们管的比较偏远的地方呢，有些护士呢他是轮更一夜呢，每一个更是12个钟。咁佢有啲護士咧，就一個禮拜咧就要做大概60个钟咁樣嚇，即係佢唔夠人手啊！嗱，佢唔係冇錢俾佢，佢係有錢俾佢嘅，即係叫佢輪長啲更係有錢俾佢。但係你諗下，如果一個人長期輪更工作，即係一個禮拜做60个钟咁樣，咁其實係咪好危險咧？對於病人嘅安全嚟講，其實你諗下就會知道係其實呢一個係一個風險嚟嘅。其实就吓，同埋就系、是、而家嗱，即系新伟成佢话加几多 percent 俾啲护士咧，佢就话要加4%。嗱，因为啲护士咧就要求19%。之前其实我哋都有唔同嘅节目有讲过噶啦。咁但系你加4%俾人咧，就肯定咧就冇人妥协嘅，咁就会当然系会继续罢工啦。嗱，咁喺英国嗰个情况好得意嘅，即系你话。英國市面上的人是不是大部分都支持現在那些工潮呢？我說個真話給大家，就不是。因為呢，如果你根據那個民意調查呢，你就會知道呢，現在新偉成他跟工黨司紀賢那個 Preferred Prime Minister 那個，即是究竟上哪個揸莊，就是這個新偉成呢就跟這個司紀賢的距離呢就拉近了，其實就好似拉近咗5%。咁啊，即系啲人心目中咧，其实就觉得一样嘢嘅，始终都系你工党咧，你咁样搞到即系成个社会大规模罢工咧，就对一般人嘅影响太大啦。咁而家新伟成嗰种好强硬吓、即系唔妥协嘅态度咧，系得到一部分人嘅支持嘅。你睇得到啊，其实就，所以你话英国系咪？整個社會都支持人去罷工，其實他們就當然不是，因為你罷工得太多，對一般人的生活都是影響很大的。所以其實那些工會呢，其實有部分就太狼死了，即我覺得就有些行業呢，其實本身人工都很高的那些，你就現在再去罷工呢，其實人們就會不妥的。其實就即現在英國那個問題呢，就是這個我的看法，即應該要加多些人工那些呢，他是有人支持的，即是好像护士那样，是有人支持的。但是如果你说其他那些工人是不是有人支持他去罢工呢，我的理解呢，就是铁路工人呢就真的没什么人支持的。即是我讲句真话给大家听，就是 你说公共交通揸巴士那些人有没有人支持他们罢工，那些都算有的。但是如果你说在铁路工作那些人呢，是不是有人支持他们罢工呢，其实我的理解就那一样真的比较少。因为铁路工人本身的人工都很高，你再去要求再加人工，有些人当然觉得你有没有搞错，你都很高人工还要加，那不对的这样。Team GuySK 就说4%通胀都追不到，就当施舍。其实现在连英国保守党那个即是那些元老他都出来说你这样搞不得的，即尤其是护士那里，即护士那里其实大家都知道是不多妥。同埋就係 Royal College of Nursing 咧，即係嗰個皇家護理學會咧，佢哋係未試過叫人罷工嘅，佢今次係第一次喎，其實係嚇。其實大家都係要即係坐低傾噶啦。你19%當然亦都係太高啦，係冇可能。但係你可唔可以即係俾多少少啲護士咧？其實佢係應該，因為嗰個護士嗰度佢係缺人，缺得好犀利。咁你話 BNO 啊，幫唔幫到手咁樣？嗱 ，BNO 有部分咧，我都知道咧，就去咗英國都係做護士嘅。
但是他们就觉得，即是我们看得到的资料呢，就是他们觉得去到英国呢就很辛苦，即是他的工作量多了，钱又少了，其实是即是觉得喂好像很不公道这样。但是不同的地方有不同的制度，当然是你要即是自由空气的话，当然有代价啦，即是你不可以说冇代价吸自由空气噶嘛，系咪啊？咁啊嗱 ，TVHK 就话佢咁强硬同埋大刀阔斧咧，应该得到英国版洗脚师傅嘅支持嘅。咁但系啲元老就唔支持佢咯。吓，啲元老而家就出声，其实喂，你一定要同呢个医护学会嗰啲人倾吓，你唔倾系唔得噶吓。咁 Fred Wong 就话呢个即系 overload 咧，对病人系危险嘅。咁呢个系事实嚟噶，吓，即系而家系有危险噶，即系对啲病人嚟讲吓。咁啊，咁啊，的就比黑百分之四咁，嗱，你都记住喎，喺香港都系2.5%啫，喺即系香港嗰啲公务员都系2.5%，但系当然啦，香港嗰啲即系护士啊嗰啲本身啲人工就高过英国好多啦，啊呢个同埋啲税又低好多啦，即系其实你去到英国咧，其实冇乜着数嘅，讲真，即系啲护士系。咁但係有啲人都會去啦，當然係啊，即係佢哋就覺得即係攞返個英國護照係有着數嘅，咁佢哋咪會去囉，有一部分啊。嗱，咁 Edith 就話其實有好多人呢都唔想加人工俾罷工嘅人，佢哋會覺得呢用曬啲錢喺呢啲人嘅身上啊，而後果呢係佢哋嘅後代付出。其實最大鑊呢就係嗰啲工會呢有啲係太癲啊。即係佢嗱，你罷工唔係唔得，我成日都講你可以罷工，罷工係有權嘅啊！即係呢個世界咧，其實大家都知道罷工權係一個人權嘅一部分嚟嘅嚇。即係你如果冇辦法即係攞到一個合理嘅工作條件咧，你係可以罷工嘅，你可以自己走啦，當然啦，你罷工都係一個合理嘅做法嚟嘅。點解合理呢？因為你嗰個大家有嘅籌碼係唔一樣。啊，即系你资方同埋劳方有嘅筹码系唔一样嘅，系咁大家梗系如果你好我好大家好，咁梗系冇问题啦。但系有啲即系工会咧，其实就成日想个资方都死埋咁样，咁其实就唔啱数嘅。咁而家喺英国有冇啲工会系即系做紧类似嘅，即系差唔多要杀埋个老板咁样嘅？其实系有，但系就唔系医护咯。但系个情况就系咁，所以。現在即我看得到一件事，就是很希望即他們、啊、即這個新偉成他真的會坐下跟我的醫護談、啊、這個呢其實就、連那些、即保守黨的元老都是說他們都是一定要給多一點，你不能夠即完全不給，因為距離太大其實就、啊啊、Edith 就說護士應該加他們人工，真的很低，而且工作量也很高。其實最主要的问题就是他们缺护士缺了很久，结果呢即是很多护士在一个高强度的环境之下工作了很长的时间、啊嗯、但是、啊、究竟即是现在、英国人支不支持护士罢工呢、啊、其实、啊、即是我也要说、都不是真的很多人支持的、啊，即系唔系好多人支持啲护士罢工？你话系咪比支持资方嘅人多？系，但系个问题咧就系、是、你始终都系伤害到一般人嘅权益。咁你伤害到一般人嘅权益，好多人都唔会支持你嘅。个现实就系、是、咁，但系其实都系要倾噶啦。即系我觉得就系、是、吓。嗱、啊，咁亦都多谢翻 Clara Fong 同埋 Maverick Wong 你哋嘅支持啦。嗱、，Danny Chow 就話啦，喺香港一個註冊護士 RN 嘅人工咧，點都有40,000松啲。其實香港嗰個人工不嬲都係好高嘅，同埋你要記得香港嗰個税係好低嘅，即係我哋成日都係咁同大家講嚇。咁、啊、但係即係英國政府而家佢有個即係我認為好嚴重嘅問題咧，就係佢哋根本咧就冇同嗰啲護士咧就去談判嗰個薪酬嘅。咁其實係咁樣係唔啱數嘅，其實就。啊、即因为英国政府的说法就是说护士的人工应该涨多少就由一个独立的薪酬审查决定的这样、啊、但 是,、啊、即是大家都要明白、啊、即罢工护士
他们在公众的支持度来讲，其实即如果这么多罢工团体来讲算是最多的，其实就铁路工人呢其实就没什么人支持的，即英国那个情况是。但是现在在英国那个问题就是，我都要讲，即他们一般人呢生活呢是不是好呢？其实事实上又不好的了。即是 你可以回去看一看，即是他们的经济数据，我们其他节目有讲，他不是很妥。谢德华就说吴家 19% 就美丽风景线，他为什么不会去罢工啫？他罢工，罢工又不是真美丽风景线来的。啊、他们昨天就罢了工了，影响到四分一的医院和即社区医治团队。啊、其实他是要谈判，他不谈判是不得的。但是你英国他的人为什么担心呢？就是有八成的英国人就担心，就是NHS 在护士和医护人员、救护车那些司机啊，和 paramedics 啊，就是那些救护员罢工的时间呢，有没有办法就是护理回就是有需要的人，是有八成的人啊。那个问题就是有一半的受访者呢就支持即是罢工的，其实英国就这样。啊、但是即是很多本身有长期病患的人就很担心他们会不会有问题。啊、其实八成的人是担心这件事、啊啊。其实这样罢一次工呢，有70,000个预约程序手术那些全部都没有了。啊、NHS 他们、有人是警告的出来。就是政府一定要采取行动，就是防止未来的罢工的行为。第一次罢工如期进行， NHS 它可以顶得住。为什么会顶得住呢？其实就是工会代表护士和 NHS 它有合作的。因为都是罢工，其实都不是想害人的，其实他们都是。但是现在政府他应不应该做一些事，加一些人工给护士，其实是应该的，我认为。啊、但 是究竟英国政府会不会这样做？新伟成他可能见到、啊、刚才我说过他现在这样强硬的态度就多了支持度、啊、他有可能就会继续强硬下去，这个新伟成。如果他继续强硬下去，那去到一月的时候会怎样呢？在英国那些护士就会再罢一次工，那那个罢工行动呢就可能会再剧烈一些，那就不是只是护士罢工，还有其他工会之间他们会协调去罢工，即是协调去罢工的意思呢，就真的很 Q 大镬，可以搞到是。那整个英国会怎样呢？其实就会瘫痪咯，即是我认为。但是你瘫痪对整个英国是不是好呢？那当然不好啦。咁其实英国政府呢个新伟成咧就要做翻啲嘢噶啦，啊！咁丁丁就话有个富豪首相系咁噶啦，佢睬你都傻。其实系好过分嘅，即系我认为，即系如果你嗰个通胀系去到差唔多10%嘅话，你加人工加俾人咧就4%咁样，其实系唔得咯。咁 Billy Man 就话马仲仪喺英国有冇帮医护发声？咁佢梗系冇啦，马仲仪系医生嚟噶嘛，啊！即系医生喺英国咧就唔会为护士发声的，其实就咁样，即系讲个真话，即系你好似香港咁医护工会，其实就冇嘅，医生还医生，护理还护理嘅，喺外国就系、是、医生咧就冇工会，其实即系唔系全部地方都冇啊，有啲地方都有咩 Junior Doctor Association 啊，嗰啲又系会罢工嘅，但系即系你罢工其实。对成件事有个帮助呢，我就话即係其实都冇乜帮助。咁孙坤就话美国护士呢可以过$100,000一年，税又低过英国，移民美国好啲，但係呢嗰、那个牌嘅问题呢就係唔係咁容易可以令到佢搬去第二度囉。其实就即係唔係话识讲英文就可以去，唔係咁啊。咁即係而家啲啲罷工潮咧就未完嘅，英國嚇佢繼續喺度罷工嘅。咁我哋會都會有節目去講啦。你有興趣咪留意下咯，冇興趣就可以唔留意嘅，冇乜所謂啦。嗱好啦，咁講到呢度就算啦嚇，休息一陣，翻嚟我哋再講其他嘅話題。亦都多謝翻 N 你嘅支持啊，多謝曬，係咁先。休息一陣，翻嚟咧我哋就講下其他話題。
嗯。